宝马车上的异响有很多种啊，但这种异响你们车上一定有，来听一下。这个异响就来自于这个安全带卡扣跟壁柱碰撞摩擦这个响声，时间长了不仅有异响，还有划痕。其实也好解决，就是你需要装一个保护套，它的材质呢是翻毛皮的，所以质感并不 low。后面这个位置是无痕胶，安的时候呢，把这个位置往里边一插，插进来之后，然后两边往里去裹。 套好之后啊，把后面这个位置里面的这个胶啊一撕开，往那一粘。好，这面也是胶撕开之后粘好，就这样的了。版型呢很严丝合缝的，这时候它再跟这儿磨啊，就没有异响了。安装简单，颜值也不错，关键可以杜绝划痕跟异响这个问题。火山红、马卡松、黑的都有，宝马全系都可以使用。如果你也需要的话，可以安排一套。